在网络上贩售的 Jot 标榜是比一般咖啡浓缩20倍，因为超浓，一瓶 200cc 建议分14次来喝，每次只喝一汤匙的分量。每次一汤匙当然不像是吃药那样直接喝，而是以 Jot 为底，再加上热水、牛奶、杏仁奶、鲜奶油，做成 Espresso、Americano、Cappuccino、Latte 等不同风味的咖啡。今天让我们来看看这个咖啡品牌吧。焦点观点 Plus Daily Commercial 每日商业十分钟交流一个商业观点，我是怡真。每日商业不只有每周的节目，更有网络社团可以一起交流跟分享。如果你还没有加入的，欢迎大家点击下方的链接加入我们哦。我们今天的报道来源是刊登在2020年5月22号由 Copy 所撰写，并刊登在创新拿铁官网的文章。因为是网络的直销品牌，运费成为 Jot 的最主要成本。主打超浓咖啡是减少运费的策略。高浓度能减少运费的两个原因是：一，因为浓度高，所以量不需太多，也能有高定价；二，因为浓度高，在室温下运送也能保持新鲜和风味，不需添加干冰等冷却剂。这种全新的家用咖啡会颠覆消费者喝咖啡的习惯吗？创办人 Andrew 和 Pello 在接受 Fast Company 访问时说。Jot 不是要完全颠覆你喝咖啡的习惯，而是成为你每天几杯咖啡中的一个新选项之一。Black Insomnia 黑色失眠是由来自南非的 Sean Christophe 首创。他表示，如果想要脱颖而出，你需要在某方面成为最厉害的，不论是最大、最聪明、最强壮，或是最便宜。所以，当我们想要在咖啡产业中竞争，我们就需要成为最强。当你听到地表最强咖啡因，你会想到什么？或许第一个联想到的是，天哪，那一定非常苦涩吧。黑色失眠的咖啡因含量已击败前世界冠军美国的死亡愿望 Death Wish 咖啡。虽然黑色失眠的咖啡因很多，但他们的口味也同样追求最强等级。高咖啡因不等于苦涩，尽管不添加任何化学物质、糖、防腐剂等添加物，在享用黑色失眠时，依然能在舌尖感受到核桃般的清新香氛。精纯无添加的罗巴斯塔咖啡豆，天然清新的口感，加上称霸世上所有咖啡的最强咖啡因含量，让黑色失眠从众多竞品中脱颖而出，夺得最强称号。Jot 创办人 Gordon 和 Hawken 都是食品产业的老将。Gordon 原本是在卖能量棒 ，Hawken 本来在别的饮料公司。Hawken 在研究饮品市场时发现，没有品牌能在浓度、风味跟运费之间取得平衡，于是决定自己来做。他用慢酿的方式做出超浓咖啡。Gordon 喝了一口，就决定跟他一起创业。Black Insomnia 的 Sean。则是在2015年退下媒体小铺总经理一职后，在2016年创立了黑色失眠。他不只抱着想要成为咖啡产业中最强的信念，他也将自己当作未被满足的目标客群。原本就是咖啡爱好者的他，透过自问自答，找出了创业的核心价值。为什么我要喝咖啡？为了带劲的咖啡因。他发现，平常喝的咖啡总是少了点什么。那就是让人想要站起来挑战世界的劲。当时还是世界最强咖啡的死亡愿望。死亡愿望虽然在咖啡因含量勉强令他满意，但是史恩认为它的口感不够滑顺。既然世上没有符合期待的咖啡，史恩便立志做出属于自己的独特咖啡。史恩对咖啡的热爱渗入骨髓，因此黑色失眠不只是贩售咖啡，而是贩售咖啡精神的信仰。在官网上，除了能买到高咖啡因含量的咖啡与咖啡豆之外，还能买到含咖啡因的矿泉水、品牌潮 T、马克杯和帽子。史恩希望让消费者起床时能套上黑色失眠 T 恤，将黑色失眠倒进咖啡机，
然后由杯架上取下黑色丝棉马克杯，优雅地按下咖啡机按钮，听着咖啡冲击杯底的清脆声响，并让咖啡特有的恬静香氛唤醒你的嗅觉，再轻啜一口带劲的黑色丝棉，让消费者拥有征服崭新一天的能量。黑色丝棉则不断强调地表最强咖啡，无论是官网、脸书或 Instagram， 都不断强调自己是地表最强咖啡，让消费者拥有购买世上最强商品的优越感。也常透过简单的图文搭配，简洁的一句话，让消费者觉得饮用黑色丝棉是一种生活态度。在指尖陀螺盛行之时，黑色丝棉也赶上风潮，发表一篇简易贴文，内容为放下这鬼东西吧，拿起超强的咖啡吧。而这篇贴文也带来了比平时高出10倍以上的互动率。尽管每篇贴文都不离咖啡，但只需要适度搭上时事，或是打动目标客群的心，便能为不变的产品形象添增新意。会想购买地表最强的咖啡以清醒一整天的顾客年龄层普遍较低，他们不仅是为了在工作时保持清醒，也更想在下班或下课后依然活力满满地享受生活。他们享乐，也渴望掌握生活，而非被生活控制。更如史恩对人生的注解，如果想要脱颖而出，便需成为最强。品尝地表最强咖啡，便如同拥有最强人生一般。至少透过世界最高的咖啡因含量，能够成为一天当中最清醒的一位。好的，今天的每日商业就到这边啦。最后想邀请每一位对新创商业科技有兴趣的朋友们，欢迎点击资讯栏连结加入焦点观点 Plus 社团，让我们一起讨论世界商业生态吧。焦点观点 Plus Daily Commercial 每日商业，10分钟交流一个商业观点。我是怡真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